红狐狸，然后呢，看到旁边的小狗，很好奇，红狐狸问。你是谁呀？小花狗不知道该说些什么，它低下了头。小狗问问狐狸：“你说我是小狗？小狗该说话了，小狗，别傻笑，该说话了。你说我是小狗，快点儿！我是小狗，你说我是小狗。我是小狗。小狗傻了，原来是一个小傻狗，是不是？”你这狐狸说：“我是小狐狸。我是小狐狸。”你说我们做好朋友吧。我们做好朋友吧。你说我还有一个小宝宝。我还有一个小宝宝。对了，对了，他正舔你呢。小宝宝也成为好朋友，好不好？妹妹。啊，去。我们要讲 Chapter 3，现在。好。